VR 眼镜和 VR 一体机有区别吗？ VR 眼镜和 VR 一体机指的是不同的 VR 设备，顾名思义，它们俩很重要的区别在于是否一体化，是否需要外接设备。 VR 眼镜 VR headsets 需要连接到电脑或游戏机来运行虚拟现实内容，代表产品比如索尼的 PlayStation VR、 Google Cardboard。 而 VR 一体机不需要外部设备就能独立运行，所以又称为自给自足的 VR 头显。Oculus Quest 3和苹果 Vision Pro 都可以归入此类。咱们从性能、易用性、便利性三各方面来分析一下它们的不同。一、性能方面， VR 眼镜对外部设备有较强的依赖性，依靠 PC 游戏机或智能手机来处理 VR 内容，再通过 HDMI 或 USB 等接口传输到眼镜上显示，因此 VR 眼镜的主要作用是显示和跟踪，处理能力和内容储存主要还是看外部设备。所以通常来说，VR 眼镜更适用于高性能游戏和专业级应用，对外部硬件资源要求也更高。 VR 一体机内置处理器、存储和电池，基本上一切都能自给自足，靠自己就能完成处理、显示和跟踪等所有功能。内置操作系统和应用商店，可以直接下载和运行 VR 内容，这也决定了 VR 一体机的性能受限于内置硬件，硬件配置较低的 VR 一体机可能不那么令人满意。二、易用性， VR 一体机通常设计得更加用户友好，快速设置和简单操作适合所有年龄段的用户，而 VR 眼镜往往需要更复杂的设置过程，包括安装必要的软件和调整硬件配置，相对繁琐。三、便利性， VR 眼镜的外部连接会限制你的移动范围，而 VR 一体机不需要外部连接线，所以更便携，你甚至可以拿出门用，像那些买了苹果头显的现眼包一样。